下落空调该怎么选？选空调记住这8句话，踩不了坑。空调能淡地板就别忘记，618不一定便宜，但师傅忙得飞起，真空未必能给你出到位。3月份就是很好的时间，认准变频，别买定频。变频不光省电，噪音小，还不会忽冷忽热。买新1级能效，别买3级能效，10年至少给你省下1台空调钱。选择电子膨胀阀的，别买毛细管。电子膨胀阀能够提高制冷制热效率，也更省电。认准大品牌，格力、美的、海尔都可以选。直营售后，安装更专业，也不乱收费。内机选择带防直吹、自清洁，基本够用。预算高点可以考虑一下无风感、康达气流以及新风功能。价格相同，外机越重，制冷效果就越好。因为冷凝器就在这儿了，后续给大家拆机看看。那匹数怎么选？匹数家里面是西晒、顶楼、炎热地区，有大玻璃，那匹数要往大了买。这里我给大家整理了房间面积对应的匹数，赶紧收藏一下。你家空调抽真空用了多久？可以评论区打出来。